今天呢，维修一台汽车的转向助力泵，咱们一起来看看故障现象。车辆打着火的时候，发动机传来嗡嗡嗡的异响声。就是这种的异响声困扰着车主半年了。对于这种异响声啊，当地的修理厂要给他更换转向助力泵，需要花费1000多。今天呢，车主大哥呢通过了网络平台找到了我，跟我说呀，他不想换总成，想让我给他进行维修一下。说修啊，咱就开始修。下面呢就进行把转向助力泵给它拆下来，看看哪里坏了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只有这种方式才配称得上是一名汽车修理工。对于那些黑心的换件的修理工，明天给他脑瓜上挂个牌叫换件工，我看他以后啊，谁还敢找他修车？说话之前呢，转向助力泵啊已经拆下来了。在分解之前呢，先把这个转向助力泵上面的油泥啊先做一下清洗。就像旁边这台车已经拉缸了，我都不给它进行大修，我给它进行修复。像这种拉缸的现象啊，我们可以进行修复的，是不用更换钢筒、活塞、适配套。修理工你就必须得做到以修为主，你不修的话，那么你就叫换件工，你别叫修理工。就像这台车的转向助力泵，明显的咱们听到这种嗡嗡的响声，就是转向助力泵泄压了。像这种液压式的配件呢，在这个吊车上、铲车上以及钩机上是最常见的。比如说钩机上的大臂、小臂伸不回来了，那么不都是密封圈跟这个油封出现问题了吗？你上去就给人家换大臂、小臂，那开钩机的人他不挠你啊？像这台车的助力泵不就是吗？内部的密封圈损坏。什么叫密封圈？密封圈就是管你泄不泄压的。密封圈坏了，助力泵泄压，就导致刚才发动机着火那种嗡嗡的响，打方向还沉。其实呢，胶皮的配件是有老化期的，一般情况下3年5年它就老化了。就像这台车似的，听着声音挺吓人，给车主大哥呢都吓够呛。实际就是一个小毛病，咱们只需更换几个密封圈，就能把这台车的嗡嗡响的问题解决。其实呀，老修理工啊，干过年头长的，他都明白这种原理。就怕现在的小年轻修理工啊，他根本都不懂里边有什么东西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这条视频呈现给老铁们，希望啊对你们有所帮助。就像咱们老百姓家庭养一台小汽车啊，其实费用真的挺高的，尤其是修车，让你多花个几百的，多花个几千的，那就取决于修理工啊张嘴闭嘴的事了。所以啊，建议老铁们呢，修车呀必须找准家。我下面的操作就是啊，把助力泵上积攒多年的油泥给它清理一下。老铁们，你们发没发现你们的爱车助力泵周边是不是也都是像这种油泥？今天呢，我来教大家，你们没事的时候啊，整一整助力泵周边呢，上的接头接管的位置呢，都有这种密封圈。没事的时候呢，把上面这个密封圈呢也给它换一换，防止呢它往外渗油。这台车的转向助力泵我洗刷了好几遍呢，这顽固性的油泥啊还搁上面待着呢。其实捣的怪就是这种胶圈、密封圈，咱们只需重新换一个密封圈，就能把渗油的问题解决。有很多喜欢车的车主啊，最烦的一个毛病就是漏油。你不管是车身上哪个部件漏油，他看见了都烦死了。自己修呢还不会修，找修理工给修啊，这活都不挣钱，谁给你干呢？今天呢，我来教你们，你们自己动手。助力泵上啊，一共4个密封圈，咱们都给它换一下。这明显的这胶圈啊都已经硬了，换上新的密封圈，这个助力泵再用个5年8年的，它不带有毛病的。养过很多这个液压车的车主啊，他们都明白这个原理，都是换油封、换胶圈，没有一个去换总成的，因为他懂啊。这个转向助力泵啊，就清洗到这里吧，瞅着呢还算可以。现在呢，给它进行装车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方法你们满意吗？在这里啊，介绍一下我自己，我是一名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维修正能量的汽车修理工。老铁们，你们的爱车如果有问题困扰着你们呢都可以随时来咨询我。只要你保留一颗平常心，做到能修的咱就给人家修，不能修的咱再给人家换，那没办法了。只有这种心态去修车，面对你的客户才能把车修好。打车吧。异响声消失，老铁们你们自己听吧，这活干的你们满不满意？